当整个木板钉成的墙瞬间倒塌，卷起一大片灰尘，两人之间的屏障就此消失。我和民宿老板的儿子四目相对地愣在了原地。在此之前，我透过木板间的缝隙看到屋内有一张很大的石台，石台上放置着一具早已破碎不堪、全身赤裸且没有一丝血色的女尸。女尸的头朝向我这边耷拉着，脖子上有一道深可见骨的伤口，两边的皮肉外翻，眼球也早已浑浊不堪。而石台边站着的正是这家民宿老板的儿子，他正小声嘟囔着，手里还挥舞着厨房里的菜刀。我趴伏在木板上，试图听清楚他在说些什么，却不料这是一声不合时宜的吱呀声响了起来。故事正文开始。仙雾村是位于边境地带的偏僻小村，但风景绝佳，是不少驴友的徒步圣地。要不是根据网上搜索到的攻略，还真找不到这个村子。刷着手机上的照片，云山雾绕，奇峰险峡，的确是个好地方。此时天色已晚，再好的风景也只能明天再欣赏了。我将车停在了一栋2层小楼的空地前，攻略上说这是村里唯一能住宿的地方。老婆婆，还有房间吗？门口的躺椅上坐着一位老妪，正直勾勾地盯着我。有咧，多着咧。见我是想住宿，脸上的皱纹立刻舒展开来，笑着说道。他将我引到了2楼，这一层有5、6间房，应该很久都没有住人了。门都是开着的，一股很浓的霉味混合潮湿的气息直冲我的鼻腔。挑了一间还算干净的住了下来。晚饭是味道不错的炒腊肉和时蔬。正当我在吃饭时，老婆婆带着她的儿子走了过来。这是我儿子王立国，明天想吃什么菜可以提前跟他说。那就麻烦王师傅了，我礼貌性地回了一句。王立国露出一口烟熏过的大黄牙，咧嘴一笑。不麻烦，姑娘吃的还合胃口吧？还不错。虽然他们看上去是老实朴素的山民，可是我总觉得两人的目光有意无意地在我身上扫视着。吃完饭，我回到了房间，此时已经是夜里8、9点了，窗外一片漆黑。山里晚上的温度很低，不知道房间里单薄的被子扛不扛得住。于是准备去隔壁房间多取一床被子，出门后才发现来的时候还没关的门，此时都上锁了。下到1楼，想到前台问问，却发现老婆婆和她儿子都不知道去了哪里。漆黑的楼下没有一丝灯光。就在我准备放弃上楼时，楼梯口左边的一扇门吸引了我的注意。刚下楼时，因为没有适应黑暗的环境，此刻看过去，门缝里竟然还有灯光隐隐绰绰的从木板的缝隙间射出来。门没有上锁，带着好奇，我推开门走了进去。这是一间地下室的入口，地下室里传来了一股酸臭味，应该是老板用来存放食材的地窖。见没有什么奇特的地方，刚想回头出去，就听见地窖里传来了剁肉的声音。这么晚了，怎么还在做饭？转念一想，又有些不对劲，这又不是厨房，怎么会在这里剁肉呢？悄声下到地窖里，下面的空间很大，靠墙的一边摆放着各种蔬菜和一个个木桶，另一边是一间用木板钉成的隔间，光线就是从隔间的木板缝隙照射出来的。透过木板间的缝隙，我看到屋内有一张很大的石台，石台上放置着一具女尸，全身赤裸，没有一丝血色，身体早已破碎不堪，头朝向我的方向耷拉着，脖子上有一道深可见骨的伤口，两边的皮肉外翻，眼球早已浑浊不堪。我止不住地颤抖着，捂上嘴，努力让自己不发出一点声响。在石台边上站着一个人，正是晚上见到过的王立国。他小声嘟囔着，手里还挥舞着厨房里的菜刀。我趴伏在木板上，想要听清楚他在说些什么。就在这时，一声不合时宜的吱呀声响起，整个用木板简易钉成的墙瞬间倒塌了下去，压起地面上的一大片灰尘。两人之间的屏障就此消失，四目相对的愣在了原地。我说我什么都没看到，你信吗？王立国没说话，只是带着诡异的笑容，看着我手上的动作也停了下来。我转身就朝楼上跑去，王立国也不着急追了上来，静静地站在原地。上到楼梯口后，本来还开着的门，此时已经关上了，伸手一推，门竟然被人在外面扣了。是那个老太婆吗？如果是她，此刻我不就是被瓮中捉鳖了吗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我抬脚就踹，好在门都是用薄木板钉成的，很容易就被我踹开了。我伸出手试探了一下，没有人出现，学着电视里看到的动作，就第一滚离开了地下室，躺在地上聆听着屋里的动静，很静，连地下室里都是寂静无声，为什么他还不追上来？大厅里还是一片漆黑，老太婆确实不在这，我松了一口气，打开大门就冲了出去。来到屋外停车的地方，4个轮胎已经瘪了下去，连驾驶室的门都被撬开过，不用想肯定没法开了。怪不得王立国有恃无恐，也不着急追上来，原来早就做好了准备。要不是无意间撞破了他们地窖里的秘密，说不定下一个躺在那里的就是我了。在车上随意拿了几样东西，就朝树林深处跑去。因为是晚上，我也不敢打开手电，林子里漆黑一片，这样做目标太明显了。确定王立国真的没有追上来后，我拿出手机准备报警，可手机上却显示着无服务。明明白天还有信号，怎么现在一格都没有了？一阵恶寒涌了上来。此刻我就像一只被猎犬追击的羔羊，随时等着被人宰割。就在恍惚间想起，在来时的路上看见过有好几家民居，其中一家的小伙子还是我从县城顺路带回来的，只要能到他家，应该就能脱离危险了。我找准方向，沿着路边的林子走着。树林里弥漫着一股若有若无的雾气，自己走得急也没穿多少衣服，此刻冻得我直打哆嗦。每走一段，我都要蹲下来揉搓一下小腿，防止冻僵。突然身后不远处传来了树枝断裂的声音，回头看去，2束手电光从我右后方照射了过来。我心中就是一惊，不会是老太婆跟张立国追上来了吧？可当我听到有人说话的声音后，确定不是他们俩，因为这声音我白天听到过，就是搭我车回来的小伙子的声音。我就像是抓住了一根救命稻草，急忙朝身后跑去。出现在他面前的时候，他也吓了一跳，没想到这么晚会在林子里见到我。见我冻得直哆嗦，
他脱下了自己的外套披在了我的身上，衣服里的余温瞬间就让我缓和了过来。夏小姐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我出来玩迷路了，就在林子里转到了，现在还好遇到了你，不然我肯定活不过今晚了。我没有将实情告诉他，警惕心告诉我现在还不能相信任何人。你叫阿木对吧？我回忆着小伙子的名字，不确定地问道。是的，夏小姐，没想到你还记得我，这也算是我们的缘分吧，哈哈，白天你帮了我，晚上我又帮助了你。你有手机吗？我想打个电话给我的家人报个平安。这里没有信号的，我们这大山里没有电信号塔，都是太阳能供电的，太阳落山后蓄电池里的电只够信号塔维持3个小时，3个小时后这片山就没信号了。我恍然大悟地点了点头，这时我注意到了他身边的一个人，是个矮个子的老爷爷。见我看向他，阿木解释道，这是我阿爹，我俩去山里采药了，正准备回去。这样吧，今天也不早了，要不夏小姐你就去我家休息一晚吧，明天太阳出来后就会有信号了。我跟着他们回到了家里，回到屋子里，阿木升起来篝火，烤着火，我整个人这才活了过来。阿木给我找了一个干净的房间，准备好被褥后就关门离开了。我躺在床上不敢入睡，这里离之前住宿的地方并不远，如果王立国想找的话，一定能找到这里。到时候阿木和他爹会帮我吗？这里应该还属于他们村，发生了命案，就算是自己村的村民也不敢包庇吧。思考着对策，屋外传来了微弱的说话声，是阿木和他爹在说话。两人的语气很轻，不仔细听根本听不到。在两人的对话中，只隐约听到了一些和今天采的药材有关，说是在哪座山里采到了什么样的药，能够买多少钱。温暖的被窝相比屋外凉风透骨的树林要舒服得多。我不断祈祷着天快些亮起来，这样自己也就有了希望。听着两人断断续续的说话声，我竟然不知不觉地睡着了。再次醒来时，天依旧没有亮，掏出手机看了看时间，4点半，再有1个小时应该就会有信号了。我无意间看向了信号的图标，奇怪的事发生了，前几个小时还显示无服务，此刻竟然有了2个信号。就在我怀疑自己是不是看错了的时候，屋外又传来了说话声。这个点，阿木竟然已经起床了。裹着被子，我偷偷走到门后，贴着耳朵就听到阿木竟然正在打电话。哥，你要的药材我已经找到了，对，今天一早就给你送过去，你放心，一点都没损坏。是，我一定注意。说完，阿木就挂断了电话。我心中奇怪，什么药材需要这么大清早的就联系客户？回到床上，正准备用手机报警，一看之下我就傻眼了。刚刚明明还有信号，屋外的阿木也在打电话，怎么此刻自己的手机又显示无服务了？心中一阵疑惑，穿好衣服就起了床，想借阿木的手机试试看。推开门口后，就看到阿木独自在火塘边坐着喝茶，没有看到他爹的身影。见我这么早就起来，他也是一脸的惊讶。夏小姐，这么早就起床了，不多睡一会儿吗？不用了，我已经休息好了。我想早点打电话给家里人，已经1天没有联系他们了，我怕他们担心。夏小姐还真是个孝顺的孩子啊，不过离日出还有好一会呢，况且也不是太阳一出来就有信号的，一般都是太阳出来后1个小时才会有信号，我们都是那时候才能打电话的。听完阿木的话，心中一阵恶寒，他为什么要骗我？刚才明明就听到他打电话了。看着眼前之人，我完全没法将他朴实憨厚的脸与狡诈恶毒的坏人联系到一起。一愣神间，阿木好像察觉到了什么，脸色一沉后又恢复了平时的笑脸。我看得很清楚，那是一瞬间的转变，他究竟在对我隐瞒什么？夏小姐，喝杯热茶暖暖身子，这可是我们这边有名的茶叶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伸手接过了茶杯。如果是昨天，我会选择毫不犹豫地喝下去，但是此刻脑中各种问题交织在一起，我已经看不清眼前的这个男人到底想干什么，他到底是好人还是坏人？怎么了？你不喜欢喝茶吗？他拿着一只茶杯把玩着，略带玩味的眼神看着我。也不是，这茶还有些烫，我想先晾晾。说完，将茶杯放在了一旁的桌子上。阿木见状，眼神突然变得凶厉了起来。我暗叫不妙，刚想起身，后脑勺传来了钻心的疼痛，眼前一花就失去了知觉。再次醒来，眼前坐着2人，我的手脚都被捆着，嘴巴里也被塞进了破布条，脑后被打击的地方此刻还在隐隐作痛。不知道自己昏迷了多久，环顾四周，我躺在了民宿地窖的石台上，那个用作分尸的石台。之前的尸体已经不见了，显然早就被处理干净了，石台上还有着斑斑驳驳的黑色血迹。醒了呀，现在怎么不跑了？还以为你有多厉害呢。说话的正是王立国。此刻我才明白了，阿木那通电话是给谁打的，他所说的药材原来就是我。我心中冷笑，果然是个表面淳朴内心阴暗的恶人。哎呀，怎么对这位姑娘呢？老太婆假装怜香惜玉般走过来，扯出塞在我嘴里的破布。呸！我朝她啐了口水，顺便活动了一下嘴巴。老太婆也没在意，反而笑道，这小妮子性子倒挺倔，就是不知道再过些日子是不是还这么泼辣。少废话了，你联系好人没？这次可别像上次一样让他给自尽了，虽然在山里，但是分尸也很麻烦的，早就跟你说了，养几只狗也没这么多事了。不用那么麻烦了，阿木那小子好像看上这姑娘了，我让他再找2个姑娘来换，先暂时把他关在菜窖吧。老太婆说着，又将我手上和脚上的绳子解开，就在解开的一瞬间，我瞅准时机就朝门口的方向跑去。王立国见状，暗骂一声，不耐烦地扔下手里的烟，一个箭步冲了上来，一把抓住了我的头发，向后用力一扯，后脑勺原本就受到过重击，此刻一拉之下，刚才还缓和了一些的疼痛感，此刻就像是整个头皮都被扯掉了一般，疼得我下意识地捂住了后脑。王立国还不满意，屈起腿，用膝盖撞向了我的小腹。小腹的疼痛感瞬间盖过了后脑勺，我捂着肚子倒在了冰冷的地面上，不断地抽搐着，嘴巴里不断吐着酸水，眼泪早已经流满了脸颊。还他妈想跑，告诉你整个村子都是我们的人，你能跑到哪里去？是不是电话也没信号啊？实话跟你说吧，是我屏蔽了信号。
你以为就那么放你跑了能没有点手段？轻点，轻点，打坏了怎么跟阿木交代呀？妈的，不打他就不知道我的厉害。再说了，阿木那小子对也自己动手打过，女人就是要打，越不听话越是要打，打死了再换一个就是。老太婆没有接话，斜眼看了看他。王立国蹲下身子，拽着我的衣领，将我扔回到了石台上。老实点，不然剁了你。说着顺势比划了一个拿刀劈砍的姿势。你要知道，这次是阿木那小子想要你，如果把你卖到其他地方，有你受罪的时候，你也别想着自杀了。这么美的身体也想留个全尸吧？说完，他重新点燃了一支烟，猛吸了2口，将烟吐在了我的脸上，大笑着走出了菜窖。在他眼里，女人就像是一件商品，任他支配。我自始至终都没有说一句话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知道再怎么求饶，怎么抵抗也是无用的。这些人就是一些杀人不眨眼的恶魔，只有当他们不在的时候，再想想办法逃离这里。老太婆还有些不放心，将菜窖里她觉得有危险的东西都拿了上去。我蜷缩着腿靠在墙角，肚子上的疼痛此刻也缓和了下来，就是每次吸气后还是有些疼痛感传来。我摸了摸衣服口袋，手机和身份证都不见了。昨天我还做梦，今天有信号后就可以离开这里，报警后抓住这些王八蛋，可此时我却没了退路。我取下了别在头发上的发卡，装进了口袋里，这是唯一属于我的物件了。被关进菜窖后，每天都是老太婆亲自下来送饭的，连上厕所也是在菜窖里解决。1天后，阿木送来了2个女孩，送来时都是昏迷的状态。等他们醒来后，都发疯似的咆哮着，在被王立国收拾过2次后，终于妥协了。他们是个大学生，趁着暑假相约出来旅行的，一个叫肖玲，另一个叫马小娇。通过了解，我知道了，他们都是被阿木憨厚老实的外表所欺骗的。来到仙雾村后，还他们没来得及欣赏美景，就被一杯茶给迷晕了。醒过来后，就来到了这里。我握紧了拳头，一股怒火在憋在胸口。别怕，会有办法出去的。我姓夏，夏柔，你们叫我夏姐就行了。我将2人搂在了怀里，他们就像是找到了主心骨一般，颤抖着的身体终于安静了下来。夏姐，我们真的能够逃出去吗？我真好害怕，我妈爸还在家等着我呢。小玲带着哭腔说道。他们此刻精神都在崩溃的边缘，我肯定不能再说出刺激他们的话了。相信我，我一定会带你们出去的。2人抬头看了看我，我微笑着点了点头。原本我就有个计划，可惜一个人的时候根本实施不了，现在有3个人便有了一丝的希望。我将口袋里的发卡取了出来，这是一个 GPS 信号发射器，是我男朋友为了我外出的安全给我的，但是我的手机现在被拿走了，而且这个地方的信号已经被他们屏蔽了，我只有在拿回手机后，并且在有信号时，这个发射器才会连接到我的手机，发出求救信号。我会想办法搞定信号和手机，你们要做的就是在我做完一切后按下按钮。我指了指发卡上的一朵花。肖玲和马小娇看着发卡点了点头。夏姐，你怎么出去呢？那个男人那么凶，动不动就出手打人，你会不会有危险啊？马小娇担心地说道。不用担心，我自有办法。就在我想继续说下去时，地窖的门打开了，走进来了2个人，王立国和阿木。我握紧了手上的发卡，尽量保持着冷静。但是肖玲和马小娇此刻又颤抖了起来，马小娇甚至已经开始哽咽了。怎么样，阿木老弟，现在放心了吧？我都说了，人肯定给你留着，而且保证完好无损。阿木皱着眉头看着我，此刻我一身的污泥，浑身散发着恶臭。人我今天就要带走，今天就要带走。你不怕他又跑了？他能跑到哪去？明天就举行仪式，我想堂堂正正的娶她。哎呦，阿木老弟，这次是玩真的呀？这女人有什么特别的呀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呀？王立国边说边又一次扫过我的身体，在我的胸前停了下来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哈哈。肖玲和马小娇都被眼前的景象吓得哭了出来，也许他们也知道了，自己如果待在这里，迟早也会被人卖去，嫁给一个自己不认识人。我出声安慰了道，没事的，只要你们不闹事，不吵，他们不会对你们怎么样的。顺手我将手里的发卡戴在了肖玲的头上。姐姐马上要结婚了，也没什么送你们的，这个发卡是我唯一的东西了，就送给你了。肖玲摸了摸头上的发卡，坚定地点了点头，又抱了抱我。马小娇，我现在就这么一个发卡，等我出去后再给你带一个回来。没事，夏姐，我不用，只要你好好的就行。阿木眯着眼睛看着我，显然对我的做法有些看不明白。王立国却一脸的不屑，抽着烟不停地催促我，只是一个发卡，我作为礼物送给我刚认识的小姐妹都不可以吗？行，只要你答应阿木老弟，愿意跟他结婚，你想干什么都可以。王立国半开玩笑地说道。阿木，想要我嫁给你可以，但是你要答应我2个条件。我急忙转移了话题说道。哦，什么条件？听到我愿意嫁给他，没有继续看向肖玲和马小娇。第一，我想就在这家民宿举行婚礼，毕竟我也是个女人，我不想在你那间破屋子里举行仪式，而且你要宴请全村的人，我喜欢热闹。好，我答应你。阿木想也没想就应了下来。第二，结婚前我想先跟我的父母报个平安，毕竟我已经出来很多天了，再不打电话的话，可能他们就要报警了。你也不想在结婚的时候还有警察在找我吧？显然这个条件有着很高的风险。阿木思考了很久。第2个条件我可以答应你，但是你必须在我的面前打这个电话，而且时间不能超过1分钟。行，没问题。明天就要举行婚礼仪式了，今天你就跟我回去好好打扮一番吧，明天一早我们再回到这里。王哥，通知村子里的人，我王林明天在这里举行婚礼，请大家赏给薄面，一起来吃顿便饭。知道了，我会通知到位的。对了，明天的肉你给我用干净的。知道了，王立国怪笑着回道。于是在肖玲和马小娇不舍的目光中，我跟着阿木走出了地窖。我坐在回阿木家的车子上，久违的阳光射得我睁不开眼。
车上柔软的座椅，此刻我坐上去就像是坐在棉花里一样，好像整个人都陷了进去。夏小姐，我知道你不是心甘情愿的，但是我保证我阿木对你一定是真心的。哦，你别看我现在住的地方很破，其实我在城里有好几套房，好几辆车。只要你给我生个儿子，我立马送你们去城里生活。我心中冷笑，你的这些房子不知道是多少女孩子的鲜血换来的，我才不住呢。但是脸上却装作很期待的样子。阿木看到我向往的神情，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车上还坐着他的阿爹，此刻也说话了。儿媳啊，上次打你头的是我，你别怪阿木，这孩子从小就没了娘，这次他能真的结婚我这个做爹的。说着竟然还呜咽了起来，也不知道这是不是鳄鱼的眼泪。我没有理会他阿爹的话，随口问起了一个我很关心的事。那天晚上你们说去采药能卖多少钱，实际上是去诱骗少女去了吧？至于草药的价钱，就是卖掉女孩的价钱吧。你都知道了，这些事本来等到结婚后我也会跟你说，既然你想知道，那我现在就告诉你。这是我们仙雾村的规矩，按草药的名称来确定拐骗女孩的价值，最贵的是人参，最便宜的是麻黄。这样做也是为了不在外人面前暴露身份，既符合我们山民的实际情况，又不会引起注意。那我呢？我属于什么？你当然是人参，我阿木的女人必须是人参。阿木大笑着说道。没错，你妈是人参，你娶的老婆也应该是人参。他阿爹在后座上附和道。听到这里，我心里一阵恶寒，自己的母亲也是拐来的，为什么自己还要做这样的事？其实嫁给我才是你现在最好的选择。你知道，如果你被卖到更远的山里，会落得什么样残酷的下场吗？在穷山恶水的地方，很多时候一家人是买不起一个女孩的，他们都是几家人合伙买一个。这个女孩每天换一家生活，至于生出来的小孩，也不知道到底是谁家的，反正都是自己村里人，谁养不是养呢？我强忍心中的怒火，问出了我最后一个很疑惑：你们每年拐卖那么多人口，难道不怕警察查到你们吗？警察也是人，又不是神，只要我们村里人一致否认人没有到过我们村，他们能查出来什么？法不责众，只要警察来的时候我们不做事不就完了？我刚想说话，又被他的话打断了。以前仙雾村很穷，穷到没有人想来我们村，村里的光棍越来越多，直到有一天，一个中年男子来到我们村，说是可以便宜点卖个女人给我们村里的光棍。那场面是好几个光棍争的是头破血流。这一次以后，村民们找到了一条发财致富的捷径。你看现在家家户户都是大砖瓦房，每家的汉子都能娶到漂亮的老婆，谁还敢瞧不起我们仙雾村？盯着眼前的男人，我知道他已经没救了，这种畸形的思想已经在他脑海里根深蒂固了。我没有反驳他的话，只是看着眼前的路愣愣出神。车很快就回到了他家，今天跟我上次来的时候不一样了，门口坐着一个17、18岁的女孩，衣服倒还穿着整洁，但是眼神空洞，顶着2个黑眼圈，见到车回来了也毫无反应。阿妹啊，快来招呼你嫂子。女孩听到了阿木说话，下意识地颤抖了一下。阿木重复一遍后，她这才从凳子上站了起来，拉着我的衣袖进到了屋内。这是你妹妹吗？我回头问道。就在我询问阿木的时候，明显感觉到小女孩拉着我衣袖的手更加用力了。是的，是我妹子，那天回来的时候天色很晚了，所以我没有给你介绍。阿妹啊，这可是你以后的嫂子，以后就是你伺候她了。不用了，我自己能行。不，嫂子，你就让我来伺候你吧。见我不想让她去，一开始还沉默的小女孩竟然开口请求道。顺着她的目光看去，原来阿木在我身后正直勾勾地盯着她，一脸的凶厉。我一把将她搂了过来，走进了上次我住过的屋子。阿木也想进来，被我拦在了屋外。他讪讪一笑，识趣地走开了。进屋锁门后，我强忍着的心立刻狂跳了起来，大口大口地喘着气。媳妇，你如果要洗澡，就跟阿妹说，让她给你烧水，我绝对不偷看。阿木在门外厚颜无耻地说道。阿木，我希望你放尊重一些，我现在还没有成为你的老婆。门外的阿木听到我的话后，小声骂了几句就走开了。我径直走到了床边坐了下来，阿妹却待在原地，和我隔着很远的距离。阿妹，你过来。我招了招手示意她也坐到床边，她没有反应，只是低着头，也不敢看我一眼。没办法，我只好起身将她拉了过来。别怕，我不会伤害你的，我能问你几个问题吗？她抬头看了看我，见我面容和善，小心地点了点头。你不是阿木的妹妹吧？你叫什么名字？她摇了摇头。我叫刘雨晴。你也是被拐来的吗？来这里有多久了？我是16岁的时候来的这里，今年已经是第3年了，其他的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了。说着，小女孩竟然哭了起来。我抱着她轻声安抚道。无意间，我看到她脖子和后背上全是深色的淤伤，在看不到的地方不知道还有多少伤痕。阿木经常欺负你吗？女孩哭得更厉害了，不停地点着头。她每天都要我进她的房间，如果我不听她，就会打我。我害怕，所以听到这里，我心中已经将阿木的祖宗18代都问候了一遍。没事了，有我在，不会让她再欺负你了。过了今天你就没事了。我扯过一旁放着的干净衣物，将她脸上的泪痕擦干。阿妹，哪里还有热水啊？我想简单的清洗一下。姐姐，我去给你倒水。说完，雨晴端着水盆出来屋子。不一会儿，我就听到了阿木的声音。阿妹啊，你倒完水一会来我屋里一下，我有事跟你说。有什么事明天再说吧，一会他还要伺候我洗澡呢。我听完就知道他想干什么了，出口制止道。阿木没有回话，但是雨晴回来的时候一脸感激的表情，我知道阿木这是放他一马了。两人简单的洗漱了一番后，我让雨晴躺在了我的身边，她抱着我的胳膊，很快就睡了过去。这也许是她这3年来睡得最香的一次了吧。早晨我是被音乐声吵醒的，和我以前在景区里听到的迎亲乐曲是一样的。看了看身边，雨晴早就起来了，也不知道这个时候去了哪里。穿好衣服来到门口，果然是一大堆人马，前面是敲锣打鼓的人，后面是8个人抬着一顶大红轿子徐徐走来。夏小姐，怎么样，还满意吗？
就在我看向门外时，身后突然传来了阿木的声音。我回身看去，阿木和雨晴正在我身后，雨晴的脸上还挂着泪珠。我不喜欢中式婚礼，我想穿婚纱。夏小姐，你这是要我难堪啊！说话间，他的手伸向了雨晴的肩膀，微一用力，我就看到雨晴的脸上露出了痛苦的表情，但就是这样，她也没有吭一声。行了，不用拿他威胁我了，你想让我穿什么我就穿什么吧。进屋后，我稍微洗漱打扮了一番，穿上阿木提前就准备好的中式礼服。走出门后，我的模样着实让阿木惊呆了，其他人也是一副色迷迷的样子盯着我。好，不错，我阿木挑的女人就是不一样，哈哈。进郊前，我吩咐让雨晴也跟着我一起，这件事阿木倒是没什么意见。我坐在轿子里盘算着接下来的计划。步行的速度很快，一路上人们大喊大叫，这一切都真的好像一场正式的仪式一般。赶在太阳毒辣之前，我们到了民宿的屋子前。阿木掀开帘子，众人起哄要阿木背我进屋，我没有给他面子，径直走进了屋内。屋里已经摆好了酒席要用的餐椅，阿木黑着脸也跟了起来，显然刚才我的表现已经让他很没面子了。我手机呢？现在要跟我父母打电话。哼，手机？你这是求我的态度吗？刚才你可不是这样的呀。我皱了皱眉，现在他这是要跟我摊牌了吗？如果是这样，那接下来可就麻烦了。正当我想要服软的时候，王立国从屋外走了进来。阿木兄弟，大喜的日子何必闹得这么不开心呢？这不是让大家看笑话吗？有了王立国的这个台阶，阿木平复了不少。给夏小姐，给你的父母报个平安吧。王立国从他的口袋里掏出来一个手机递了过来。我要我的手机，我坚决地说道。臭婊子，别给脸不要脸，谁的手机不能打电话呀？还非得你的手机？王立国此刻也不做好人了，一脸的恶相。你有我家的电话吗？你手机里有我家的电话吗？我也不甘示弱，强硬地顶了回去。王立国还想说什么，被阿木给拦了下来。好了哥，你把电话拿来吧，今天是我大喜的日子，我不想再节外生枝了。王立国听到阿木已经发话了，不再多说什么，走进了屋内。不多时就拿出一个手机，正是我的手机。我抢过来看了看，一切正常，指了指手机上的信号格。等着，王立国说完，走到了一旁的电箱前，打开电箱，将其中一个电闸关上了。就在他关上的一瞬间，我手机上的信号马上就出现了。我知道此刻 GPS 定位器已经开始工作了，就是不知道地窖里的萧凌有没有按下按钮。打开通讯录后，我找到了老爸的电话，当着阿木的面按了下去。电话接通后，我假装门口的说话声太吵，故意走到了地窖的入口处，大声地跟我爸汇报着平安。我的声音很大，应该能传到地窖里。做完一切后，我将电话重新递给了王立国，他仔细检查一番后，这才收进了口袋里。夏小姐，现在可以开始仪式了吧？阿木在一旁早就等得不耐烦了，催促道。等等，你又有什么事？阿木此刻一心只想完成这个形同虚设的仪式。没有伴娘能叫婚礼吗？我想到了一个很充足的理由。都这个时候，我去哪里给你找伴娘伴郎啊？你怎么不早说？伴郎我不知道，但是伴娘这里不是有现成的吗？我指了指地窖的方向。阿木这才反应了过来，他走到王立国面前，小声耳语了几句。王立国的眼珠子都快瞪了出来，恶狠狠地看向我。我来到了2楼的房间里等待着，让一旁的雨晴帮我找来了几件还算好看的衣服。王立国下到地窖里，偷偷地将2人带了上来。2人在进屋前，我就听到了小声的呜咽声和求饶的声音。我想他们肯定是以为王立国是想把他们给卖了，这才情绪激动了起来。直到看见屋内的我，这才冷静了下来。别耍什么花招，现在外面可都是我们的人。2人被推进了屋内，王立国关上门前，恶狠狠地威胁道。见屋门被关上后，萧凌和马小娇飞也似的朝我扑来。信号发出去了吗？我在萧凌的耳边小声地询问道。发出去了，就在你打电话的时候，我们按下了按钮。他停止了抽泣，用略带嘶哑的嗓音小声说道。听到信号已经发出去了，我心中的一块石头终于落了地。我让他们换好衣服，今天就跟在我身边，哪里也别去。刚穿好衣服，王立国在门外有些不耐烦地喊道。快点啊，怎么还没弄好？好了，马上就出来。我带头走出了房间，王立国用一种古怪的眼神看着我，又看了看身后的几人。萧凌2人看到王立国后，又止不住的轻微颤抖了起来，头也低了下去。嘿，你们俩都给我开心点，今天是我兄弟的大喜之日，别给我搞得一副死相。2人听完，颤抖得更加厉害了。走吧，别阿木兄弟等着急了。我们下到楼下时，阿木正站在门口接客，他的身旁也站着3个年轻人。这么短的时间，不知道他在哪里找来了3个伴郎。这3个年轻人看到我身后的萧凌等人，眼神就是一亮。阿木哥，这就是你说的伴娘，长得可真好看。其中一人毫不避讳地对阿木说道。怎么样，没骗你吧？阿木的露出了一抹得意的坏笑。那刚才说的那小子边说还边紧张地搓了搓手，都他妈给我克制点，现在是什么时候？一会等事情办完后再说。阿木也没想到这小子竟然当着我们的面就说了出来，皱着眉头骂道。好，我不提了。说完还在萧凌等人身上狠狠地看了一眼，那眼神就像是要把人吃掉一般。夏小姐，我们村的人来的差不多了，是不是可以开始了？可以。见我答应了刚才的不愉快，立刻抛之脑后。王哥，准备上菜吧。嘿嘿，好咧。王立国小跑着进了厨房，今天因为是吃席，所以他在村里请了几个人过来做饭，自然不用他亲自下厨了。我看了看屋内屋外摆满了桌子，一些年轻的女孩或抱或牵着孩子坐在一旁，不过脸上看不到半点欣喜的表情，反而是他们身边坐着的男人都在和相熟的人大声聊着些什么，无非也是关于拐卖少女的事。这里是他们村子，所以说起话来毫不避讳。我跟着阿木走到了临时搭建的台子上，一旁的老年团乐队很适宜的奏乐起来。音乐声一响，刚才还在聊天吹牛的人都转头看了过来。
见大家的关注点都在我们的身上后，阿木开口说道：感谢各位父老乡亲给我阿木面子来参加我跟夏柔小姐的婚礼，今天很开心，希望大家都吃好喝好，今年的分成我少收2成。他前面说的话倒没引起多大的反应，后半句出口后，坐在台下的众人就是一阵喧哗，我看到他们的脸上都露出了欣喜的表情。阿木见到此景，脸上的得意之色更盛，接着又说道：我阿木18岁之前没什么本事，你们都看不起我，说我娘也是个药材，不过现在大家身边的不都一样，要不是我阿木，你们能娶到这么漂亮的老婆吗？我希望以后大家一定要继续团结下去，有钱大家一起赚，有女人大家……阿木看了看我，没有说出口。台下的男人一个个眼神火辣，好像要将台上几个女人看穿一样。对，阿木哥说的对，跟着阿木哥吃香的喝辣的，还有女人睡。他身后的那个混小子又一次开口喊道，惹得台下的人一阵哈哈大笑。阿木回过头去给了他一个狠厉的眼神，那小子缩着头跑到了另一个人身后。多了我的就不说了，阿叔开始吧。阿木对着台下的一个等待多时的老头子喊道，看样子应该是婚礼的主持了。老头上来后就是一番经典的开场白，可我的心思全然不在这个上面，焦急地看向了四周茂密的树林，希望可以在哪里看到熟悉的身影。怎么了，夏小姐？阿木看出了我的不对劲。哦，没事，你最好老实点，安安静静地完成婚礼，别给我整事。阿木贴着我的耳朵说道。接下来老头子的一声一拜天地，将我拉回了现实。我被阿木按着头拜了下去，2拜高堂。阿木拉着我转身向后，坐在对面的是他阿爹，而另一把椅子上摆放了一尊遗像。看到遗像的一瞬间，我知道了他为什么要选择我了，因为我和他娘长得有7分相像。我的头再一次被他按了下去。夫妻对拜，老头子这一声喊得很洪亮，像是故意的。站在我对面的阿木表情是一种说不出来的怪笑，看得我心中发慌。延续，你再不出现，我可要成别人的老婆了。我闭上眼睛，心中默念着，头被人慢慢的按了下来。就在这时，台下一阵嘈杂，一道熟悉的声音传来：哟，够热闹的呀，怎么也不邀请我呀？说什么我也算是半个家属吧。我睁开眼睛，看到在宴席的边缘站着一个人，他穿着一身的休闲装，面带微笑的看着我，和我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一样。阿木看到这个突然出现的陌生人也是一惊，你是谁？哈哈，我是谁不重要，只是这么漂亮的女孩，你就在这么个破地方为她举行婚礼，也太敷衍了吧？我怎么看她像是被你胁迫的呀？看你这一副龌龊相，你也配？我问你是谁？阿木再一次厉声喝道。台下不少人都站了起来，气势汹汹地看向陌生男子，可就是没人冲过去。那男人倒也不怕，一副我就在站这里，你们能拿我怎么样的表情。延续，你可真够慢的呀！你要是再晚点1分钟，我可就嫁给别人了。我已经够快了，这不是还没有夫妻对拜吗？这也算晚。听到我和延续的对话，阿木这下反应了过来，眼中凶厉之色一闪而过，从背后抽出一把利刃就刺了过来。我下意识地伸出胳膊去挡，砰砰2声枪响过后，就听到阿木痛苦的叫喊声，随后倒在了地上。啊！我他妈杀了你！他嘴上说着狠话，但是手臂和大腿已经中枪，利刃也掉落在了一旁。此时还挣扎着想要站起来，可巨大的疼痛感让他没有一丝的力气。站在我身后的雨晴哆哆嗦嗦地捡起了刀，尖叫着劈向地面上的阿木。我杀了你这个禽兽！我眼疾手快，一把抱住了他，可还是有好几刀划破了阿木靠近大腿根部的皮肤。他在我怀里不断地挣扎着，好几次险些挣脱。如此疯狂的举动，很难想象他到底受到了多大的伤害。我在他耳边轻声说道：我认识狱警，我保证让他受到的痛苦是你的100倍1000倍。你要是现在杀了他，那就是便宜了他，而你也要去坐牢。想想你的家人，他们是不是还在家等着你？说完，他回头看了看我，扔下刀蹲在地上放声大哭了起来。啊哈哈！刘雨晴、夏柔，你们2个臭婊子，有本事杀了我呀！赶点我，你看村民们答不答应？我看到王立国站在门口，双手已经高举。哦，是谁给你的勇气，敢和警察作对？延续此刻已经走到了我们近前，随着他的出现，四周茂密的树林里也冲出来几十人。别动，警察！老实点，手里拿的什么？还敢反抗，都给我蹲下！站住，别跑！几十个武警的出现彻底打破了阿木的幻想。夏柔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延续走过来，紧紧地抱住了我。这一刻，我整个人都放松了下来，一阵无力感从身体的各个部位传来，泪水不自觉地从眼角流出。有了依靠，我再也不用假装坚强地哭出了声。呜，你是不是不想要我了？怎么现在才来？没有，怎么会不要你呢？其实在你失联的第一天，我就立刻赶到了附近的市区，没想到这小子竟然把你车上的 GPS 扔进了市的垃圾车里，害我好一顿找，我还以为你让人给分尸了呢。延续尴尬地挠了挠头，但是表情认真，他也是真着急了。那你又是怎么找到这里的？而且还知道带这么多人来？我恢复了平静，继续问道。就在今天早上，我收到了你的求救信号，而且我刚好也在附近的村子打听你的消息。在看到信号位置后，我知道事情没那么简单。近几年来，多起人口失踪案都是在这个附近，而且每次调查都毫无头绪，一定是集体犯罪才能隐瞒得这么好，这才请求出动武警。没想到还真让我给撞上了。那你还愿意娶我吗？我在结婚算不算二婚啊？应该不算吧，你是被胁迫的，而且又没有领证，我是不会在意这些的。谁说要嫁给你了？我脸上一热，撅着嘴把头转向了一旁。哎，刚才不是你问我愿不愿意娶你的吗？延续急了，问你愿不愿意，又不是一定要嫁给你。这次你反应太慢了，还要继续考察你。夏姐，谢谢你救了我们，下次不对，你结婚的时候记得叫我们给你当伴娘。好呢，没问题。我摸了摸萧凌的小脑袋。对了，这个还你。说完，他从口袋里掏出那个发卡。
我接过来，朝着远处已经被关进警车里的阿木挥了挥手。他在看到发卡的一瞬间，好像明白了过来，发疯似的在车内拍打着窗户，眼睛一片血红。他现在就像是被困在笼中的野兽，虽然看似了危险，但也是最后的挣扎。先前站在阿木身后的几个小年轻被警察押着走向警车，几人哭着说都是被阿木蛊惑的，他们都是老实人，才刚成年。警察才不管这些，押着他们就推进了车内。王立国和他妈也被关进了车里，两人眼神呆滞，也许此刻还想着怎么为自己开脱罪行吧。那个王立国身上有命案，民宿的菜窖里你们要重点收集一下血液样本，我怀疑不止一条人命。放心吧，我怎么感觉你这个干文职的快赶上我这个干刑侦的了呀？这叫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我莞尔一笑，打趣道。这时远处跑来一个小警员，手上提着一个袋子。严队，你要的东西。谢了，麻烦你跑了一趟了。延续接过袋子，对着我神秘一笑，随即从袋子里掏出来一个戒指盒，单膝跪在了我的面前。夏柔小姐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内心激动，但表面装作无所谓的样子。身边的3个女孩却起哄道：嫁给他，嫁给他，嫁给他，那你以后可不许把我搞丢了。那是必须的，你现在可是我的重点保护对象。我伸出了手，他将戒指戴在了我的无名指上。夏柔，我觉得你穿中式礼服挺好看的，要不要以后咱就办中式婚礼？瞪了他一眼。我不要，我喜欢婚纱。好，婚纱也漂亮，我的夏柔穿什么都好看。身后3个女孩同时发出了鄙夷的声音。全文完，感谢观看。